第一，世界上已经有三次石油危机，你觉得这一次哈，这个危机会不会再烧起来？烧起来的话哈，除了这个大家过苦日子，苦日子来了，物价上涨，你的荷包缩水之外，会有金融风暴吗？ 的确，我是很悲观的，因为我自己在研究所开课教金融危机哦，所以事实上，今天这个全世界所面临的一个局势，跟1980年新兴国家的债务危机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大家看一下，1979年的时候是第二次的石油危机，所以能源价格飞涨，这是第一个情况。然后第二个情况，因为能源价格飞涨，带动了美国国内非常严重的通货膨胀，当时到了这个14.多，所以 美国面临了14.多的通货膨胀，现在我们看到的是2月，从2月原本的7.多到现在的4月就已经到8.5了，所以美国的通货膨胀已经严重到美国人民跟政府可能很难忍受了。40年了，所以他们也面对了这第二个条件，我跟大家讲到的就是美国严重的通货膨胀，这也发生了。第三件事情，当美国面临严重的通货膨胀的时候，美国的联准会就只会做一件事，就是快速升息。 当时在1980年，美国的联准会的这个主席沃克，他那个时候快速升息，把利率拉到了几乎是2位数的情况。现在我们看到美国联准会宣布，在今年底以前，他们要把原本的这个平均利率哦，从0.5现在是0.5，他们要拉到2.4哦。所以照这样讲，在未来的8个月，他要升息8码，那这就是一个快速升息的过程。当时因为这三件事情，1980年，很多新兴国家是借美元外债的。 因为美元的快速升息，导致到他们付不出这样的利息了，他们就开始宣布债务违约了。这件事情造成了全球几十年的一个烂摊子，好不容易才把它收完。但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，我高度的担忧，就是现在有很多新兴国家跟当时是一样的，我不想点名这些国家，但是这些国家都已经岌岌可危了。我们看到很多的国家内部有暴动，我们看到很多的国家这个物价涨到涨翻天了，我们看到很多国家的货币快守不住了。可是各位想一想， 真的只有这些国家的问题吗？没有，台湾也难以自外于这件事情里，因为我们台湾有一大堆的基金，有一大堆的衍生性金融商品，都是这些新兴国家的债券。哎，大倩来了来了，我们的中油要亏半个资本额，大家知道吗？啊，今年前三个月啊，吸收，因为我们要冻涨嘛，啊，所以现在亏了半个资本额，然后呢，这个亏损因为仗打不完呐，对不对？理由就是俄乌战争啊。 所以就是要继续亏的概念呢，哈，接下来马上一个资本额，大家就要亏掉了。然后，陈吉仲最新讲话喽，就是因为能源危机嘛，今年又是粮食最严峻的一年，8月玉米涨到13元，到时候肉价必涨啊，董哥，是不是全世界联动？我们台湾不可能没有嘛，现在有没有？真的啊，都在亏，都在涨。 是啊，所有东西都在涨，大家以为只有涨蛋价嘛？不是啊，因为下来肥料这，哦，也涨了，因为我们知道肥料在整个欧洲，乌克兰后这场俄罗斯的战争里面，那天然气是肥料的原料之一啊，所以所有这些事情看的话，全世界大家都免不了了。那一场战争哦，带来这个其实已经很可怕了，可是各位想一想看，我们这两年来，全世界都在干嘛？都在防疫，防疫经济哦，就没办法活喽。 所以现在为什么欧美这些国家要喊出以病毒共毒？好，大家来共存，为什么不怕感染？不是因为经济活动也很重要，那别人已经这样了，我们台湾现在当然我们想跟病毒共存又不敢喊哦，所以我们现在徘徊在要清零或者以病毒共存之间，那我们上不得下不得，那现在对台湾的影响其实会更大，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个危机哦，其实对台湾来讲， 现在还死抱美国大腿，然后来做一些哦非常政治的动作，这个其实是非常的不智。那整个危机哦，过去我们是有好的中央领导，第一次石油危机跟第二次石油危机就是金国先生，好，那时候他度过了这个危机，让台湾哦走上来了。整个过程为什么现在蒋经国已经死了30几年了？为什么前台湾的人？ 不分党派，大家都怀念他哦，支持度都7-8成，为什么？因为那是一个惨痛的经验。很多人看到了说，一个伟大领导人怎么带领全民走过危机？可是我们也看到一个哦，自己认为很伟大、世界超级网红的泽伦斯基，他带领了乌克兰，结果他的人民，哦，从乌克兰从俄罗斯分离出来以后， 5000多万人口，现在4000多万，现在又跑掉1000多万，剩3000万，那死亡
还有那么多，那这是一个好的领导人吗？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下喽。好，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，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，也没有任何的污染，一天你就算使用上千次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，小朋友 baby 儿童孕妇完全都可以用，欢迎大家上快点购。